谢谢主席。那主席，各位先进，这个提案我也有提，我提就是站在政府的立场、企业的立场，说受到这一次疫情的影响的产业，行政部门来定营业税，我是降为3%到8%，目前的营业税5%到10%，行政部门自己可以定。而且各位不要忘了，营业税、营业税、营业税，什么意思？你卖东西，不管你赚还赔，你都要缴税。现在生意这么差，我的服务处啊，大家都人打电话来啊，说政府纾困骗人的啦，我借钱借不到啊，生意做不下去啊，还要交税。各位，这是目前的状况，所以我主张我权力都是给行政部门，3%到8%，目前是5%，你也可以不要动啊。哪些产业要降，你决定呢？通通给行政部门。这样的法案，我们执政党还不接受。我只要想起来啊，真的有点难过了。防疫、纾困、振兴，不分党派，大家要救台湾的人民，救台湾的产业，救台湾的未来。但是我们看到，这个执政党、这个政府只准州官放火，不准百姓点灯。刚才有执政党的委员公开讲：“嚯，金光教马不讲铁龟苓膏，立委铁龟龟苓膏，请你们读一读法案好不好？”张飞打岳飞啊，打得满天飞啊！我们国民党的版本是行政院版本，通通接受。Plus， 台复发将近1000亿，这里面定很清楚。有机会各位有兴趣看我们的脸书。所以，不会跟我们讲说哪些劳工多少，这些我们通通接受。可是，在11条，民进党又修正了，要增加2100亿，几乎是空白授权。你可以增加2100亿，为什么不给国民党增加1000亿？现在马上发给老百姓，有没有赢戏呀？你还说等到下一期？所以清楚地看得到，就是政治考虑。我觉得这个时候，拜托拜托政府，不要政治考虑，救救台湾人民，好不好？谢谢。